葡萄牙人发现的呢，葡萄牙政府发现的，要有中文字，你看简体嘛，简体的那个台1582发现台湾，称呼台湾福尔摩沙的呢美丽的岛。应该按那个图片呢，然后按那个搜寻，你看相似的都跑出来了。应该不是这个了。哦，有这么多种啊！纪念金币耶，葡萄牙人发现的。